换防身警报器正确使用方式。这个警报器有2种佩戴方式，第一种是颈绳，可以让你佩戴在脖子上；第二种魔鬼毡，让你挂在包包上。遇到坏人的时候有3个步骤，第一个步骤喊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大声呼叫。第二个步骤拉开警报器，让它发出警示声响。第3个步骤逃，赶快逃离现场。接下来为大家示范警报器的保养方式。当你发现警报声响越来越小声的时候，就代表警报器该换电池咯。更换电池时，请将背盖4颗螺丝转开。请注意，螺丝上面的黑色胶圈以及内层防水胶圈千万不可遗失。更换电池完毕后，将背盖盖上，螺丝转紧即可。